看我，把小橘子抱来了。你看，思琪不在吧？你看思琪给他打怕了都，来一次打一次，进来一次打一次。哎呦，小花花，终于放心了。小橘子现在都比胖虎都要胖了。胖虎啊，你看多好，他们都跟你玩一玩。你看这淘气的。这几个小宝贝都睡觉了，玩累啦？你咋不睡呢？嗯，你咋不睡觉呢？快睡觉吧，王子啊，你在这睡呢？你说起来玩了，进来睡吧，来。哎呦，睡太实在了。哎呀，小橘子一看思琪真的不在，终于放心了，到处巡视巡视。往哪钻呢，花花？哎呀，这是，那小橘子老是伸伸手，不舍得下手。哎呀，你看你逃不逃？一生气了，你老咬人家干嘛呀？小橘子现在稳重了。小王子啊，你跟他跑跑过去。花花，你能歇一会儿不能？打胖虎去。哟，这干嘛？这一到晚上，飞檐走壁的小橘子，就听外面听哐哐、听哐哐的，就是它。急着找小橘子哥哥玩儿，你俩能拼一下体力？胖虎懒呢，胖虎啊，你起来也跑跑嘛！小王子啊，你就跟他们玩玩嘛，你像不像小刺猬球球？橘子啊，来看宝宝了呀！橘子还没熟悉了，熟悉也知道看宝宝了。哎呦，人家不想跟你玩了。那小橘子哥哥长大了，看我们胖，其实我们都是壮，全是肌肉。小王子睡着了。这两天这屋小橘子也进来了。花花也进来了，可热闹了，给他们遛的都困的一个个。这又咋的了？又出来了？又吃去了？看小橘子，这干嘛呀？这上房啊？这也太热闹了，这一天。